女音艺术家尤席夫在2020年曾经和其他艺术家一起带着花莲的当地居民完成了马太林艺术墙。不过现在有民众发现，屏东旭海草原游乐区出现了类似的围墙设计。尤席夫表示，自己的创作是在2020年11月开幕，旭海的是从2021年1月15号开工，所以没有抄袭的问题。我在设计的时候呢，就以波浪的这个造型设计这个围墙，那太阳呢就置顶在最上面，那大家在欢乐的阳光的气氛之下一起共同捕鱼，因为阿美族我们是共有共享。马太林艺术墙结合拼贴，主题是以当地阿美族传统捕鱼使用鱼藤的文化为主。不过在旭海的装置艺术围墙，在颜色还有构图上都很类似。尤席夫表示，从创作的时程表来看，自己的作品是原创没有错。目前已经和屏东县政府联络，要求对方下架，但是不想要再追究。